日前，胡歌现身苏州某酒店，匆匆出发赶往话剧《如梦之梦》彩排。当天，胡歌身穿皮衣，搭配牛仔裤，黑超正面酷劲十足。只是当天胡歌一路捂嘴咳嗽，疑似感冒，带病坚持工作的胡歌，真可谓是工作中的楷模啊！此前，也有网友爆料，胡歌去办美国签证，只见照片中靠着墙站的胡歌，一副好学生的样子。穿着一件棕色大衣，配黑色高领毛衣，头发也没有做造型，很是低调。胡歌还亲切合影，和工作人员谈笑，完全没有明星架子。